今天啊，修一个收割机的无机轮。这个主要啥问题呢？异响啊。咱们首先呢，将这个平面做上号，1、2、3啊，别把这平面上反了，上反了不好。上完之后啊，咱把这个螺丝一圈螺丝给它松开，就一圈螺丝都给它松开。一圈螺丝拆之后啊，这就完事儿。将这个上盖拿掉之后啊，这中间的隔板，咱给它也拿掉，一拔就出来。这个无机轮嗷叫唤啊，看这大哥给这轴承使的。无机轴承边你家使这样，你得啥样？拆开它看看吧。小童那天看看啊，给不给两个？多大的手，开始拧动这小小的螺丝。咱说就是这厂家是没质物的啊，搁8的。最早我卸都是10的，那搁8的，你，哎呀我的妈，没整。材质这方面啊，真不行。人家我记得最早我修这个无机轮的时候啊，有大哥1年不打油他也没事，这大哥天天打油都打坏了，打的缺油，你说这玩意儿真挺牛。哎呀，什么叫沙包大的拳头？这个坐地都拧下来了。咱就说啊，这大哥长不长心，使着劣质的黄油，你看看，控一会儿自己就往出出来。现在这黄油的好坏绝对影响啊，自己都往出出水儿。这拆开吧，再看看它啥样。打坏了吧？还黄油呢，这就是黄泥。记不记得我上游修车就修那个黑色的那个，他俩绝对有一拼。这回知道那黄油是哪儿来的了，都是从这里边揍出来的。看这轴承啊，看这轴承，你说长不长心？瞅瞅，近距离瞅瞅啊，都啥样了？都没看过无机轮里边的轴承吗？就给你看看吧。这轴承啊，解剖完之后啊，问题找到，异响就是由轴承缺油造成的，打点油就好了。但是你这个情况你得清洗，然后重新把油炫满，炫点好的，就完事了。将轴承啊，然后把油都吹干，浸泡一下，清洗干净，然后把油吹干，然后咱们可以进行下一步安装。安装时候啊，一定将这个没有风的面朝内边啊，有风的朝外边，然后把这个轴承上全部抹上 HPR 的高温脂黄油。各部位清洗完毕啊，咱就开始组装了。组装就是把这个轴啊和这个飞轮螺丝连接上，然后第二步就放在中间套子。放中间套的时候，将内壁啊涂上点 HPR 的黄油，就可以安装。将中间板安理之后啊，咱们一定要找住一个问题，就是这黄油嘴嘴道，然后这个黄油嘴嘴道，将嘴道对上，然后就可以把一圈螺丝拧紧。紧的时候啊，加点螺丝紧固剂，省得反扣啊。完美的安装啊结束，回家干活就行了。有不会的老铁啊，可以直播间询问啊，明晚7点，直播间等你们，都来啊，都来。